喝口水，准备开始。刘畊宏最近在抖音直播健身，短短一个月已经涨粉到4000多万，爆红的程度相当惊人。网络上也出现一大票刘畊宏男孩及刘畊宏女孩，掀起一波很大的运动热潮。而近日陈亦儒也跟进开直播，同样是要教大家动起来，不过没有像刘畊宏一样有老婆在旁边助阵。 I'm Mr. Lonely, I have nobody。 门外打开，独自一人卖力的跳，甚至还把飞轮海的歌也搬出来。我们的著名的车祸现场，我只对你有感觉，很好。韩话说以后都不带货了，每天和大家一起健身。25号他开直播时，中场休息还突然用跪姿跟网友喊话，说我都给你们跪下来了，你们就关注我吧。我也有十几年的健身经验，以后带你们一起健身。苦苦哀求，希望粉丝可以多关注。线上也有4万多人同时在看。不过就有网友认为陈亦儒像是在蹭热度，并表示应该很难有第二个爆红的刘畊宏，甚至还觉得陈亦儒的动作跟音乐不协调，没有节奏感，感觉是没准备好就赶着秀，意外在网上引起正反的评价。